暴风女那些你不知道的冷知识。知识一：暴风女原名奥罗洛门罗，是一个欧米伽级变种人。在原著漫画的设定中，她的能力是其家族传承数千年能够操控天气的超能力，可以控制雷电、龙卷风以及能让天空下起暴雨。后来被雷斯教授发现，受教授的邀请加入 X 战警，并担任变种人学院的老师。知识二：在电影中没有属于暴风女的任何感情线，但是其实在原著漫画里，暴风女是黑豹特查拉明媒正娶的妻子。他们在2009年漫威大事件内战中结婚，但是又在2012年大事件复仇者大战 X 战警中因为立场不合而离婚。另外，暴风女还曾和金刚狼谈过一段时间的恋爱，但是最后因为金刚狼爱上了凤凰女青格蕾之后分手。知识三：暴风女曾打败过隔壁DC的神奇女侠。在漫威跟 DC 合作的系列漫画中，有一期是神奇女侠大战暴风女，在战斗过程中，二人彼此都很尊敬对方。对战期间，暴风女本来有机会电死神奇女侠，但是却放了对方一条生路。可是神奇女侠却拒绝投降，最后暴风女却只能将神奇女侠电晕，而暴风女则是成为了这场战斗的赢家。知识四：在暴风女使用能力的时候，可以看到她的眼睛会由蓝色变成白色，这其实是暴风女的能力之一。当她的眼睛变白了之后，她能够感知周围的自然能量，能看到常人无法看到的一些东西，比如人体内的神经系统。这项能力大大扩展了她对于周围环境的观察。知识五：暴风女在电影中所展现的能力，也就是小范围的控制天气以及制造雷电。但是其实暴风女的能力不仅限于此，她可以控制星际中的能量。当她的力量完全爆发时，可以召唤太阳风暴和宇宙元素洪流这些宇宙级力量。愤怒的时候能够瞬间毁灭一个星球。除此之外，暴风女自身就拥有超越常人的灵敏和类似于猫头鹰的夜视力，以及能够屏蔽心灵感应的能力，甚至还会使用魔法。知识六：暴风女的能力除了大范围的控制宇宙能量之外，还能小范围控制人体自身的能量，比如人体的电能。它能够控制人体精神系统的电脉冲，还能够控制气压，可以压缩空气，在一瞬间抽走人肺部的空气，让其窒息而亡，甚至还能控制人体的温度，让人在几秒钟内瞬间感受极寒跟炽热。